господина Ли Юаня。尊敬的比利时前首相阁下，尊敬的各位嘉宾和贵宾，尊敬的天使人，你们回家了，家欢迎你们的到来。今天非常感谢我们在座的各位天使人，包括各界的国内国外的新闻媒体，还要感谢我们为这个大会维护秩序的一些同志，还有义工。我衷心的感谢各界的朋友为这大会的默默的奉献和支持和帮助。天使人人都有梦想，握紧是拳头，环抱是地球。天使在全球的发展，少一个国家的货币，大家也不算叫创外汇。在那个时期到今天的发展，一一的呈现出来了。我代表天使集团衷心的感谢大家，感谢各级政府的对天使的大力的支持，包括在全球118个国家，政府、社会和公民帮助了天使，成就了天使。我更有信心的看到未来的希望，使命光荣，责任重大。天使第3次创业腾飞，插上尖锐的翅膀，我们一起飞翔，共同飞翔。天使事业跟全球的阳光赛跑、时间赛跑、成功赛跑，天使是在全球是日不落的事业。天使拥有你们，我非常荣幸，也非常光荣。天使第3次创业腾飞，数字化的转型势在必行。在全球的经济方方面面不确定性，天使搭建全球化的数字资产的交易平台，是确定性、稳定性、发展性，能引领数字资产飞得更高，飞得更远，让大家更获得更多的财富。今天呢，因为天气太冷，可以说是寒冷，天冷、地冷、寒冷，
我们心，天时人都是心热的。聚是一团火，散是满天星，星星之火可以燎燃，燎燃俗世死残的，要真正的达到倍增的倍增，形成核裂变的倍增。我们一起手牵手，大手牵小手，让先富带后富的我们走向共同的富裕。今天的这个大会非常成功，我也非常感动。这个大会是一个新的数字资产的新的起点。我希望印尼和亚太地区的和南亚作为一个在明年的东道主，在印尼雅加达要召开10万人的大会，开10万人的胜利的大会。因为天时在明年1季度末要在美国纳斯达克上市敲钟，实现每个人的梦想，让财富自由，过很美好的好生活。你的价值为家庭，为甚至一个家族带动社会利益相关者，我们共同抱团取暖。最后，祝大会圆满成功，天时事业越来越更好。谢谢大家。好，家人们，让我们再次把掌声献给尊敬的董事局主席。感谢董事局主席为我们带来的思想启迪与精神力量，如灯塔照亮